你谁啊？你说什么呢？我是绿里耶小姐，您不记得我了，小姐？你丫才小姐呢！娘娘，宋太医，您快给她看看吧，娘娘可病得不轻。是，臣为娘娘把脉。滚开！别碰我啊！你丫谁啊？我丫是宋太医。对呀，娘娘，宋太医常给您瞧病的，您忘了吗？啊，太医？难道？小美女，我问你啊，这是哪里？这是您的寝宫啊，娘娘。寝宫？敢问这还是中国吗？中国？没听过。那你说说看，我叫什么名字？您大名叫张鹏鹏，当朝兵部尚书之独女，前朝护国大将军之孙，乃。Stop！ 我不过是游了个泳，怎么就从张鹏变成张鹏鹏了？要穿越，我也应该穿越成风流公子。这怎么还穿成人妖了？娘娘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我都听不懂，还是请太医给您看看吧。出去！出去！出去！你们都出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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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娘娘。厕所在哪儿？厕所在哪儿？厕所在哪儿？看样子我昨天是梦里又做梦了，吓死我了。不过，万一我还在那个鬼地方怎么办？呸！等我数3个数，就一定大功告成。1、2、3。怎么又是你？娘娘，您不能再睡了，都晌午了。你给我说实话，他们给了你多少钱让你这么骗我？娘娘，您说什么呢？奴婢是您的贴身丫鬟，从小跟着您一块儿长大的，你就算怀疑谁也不能怀疑奴婢我呀。奴婢对您忠心一片，你怎么就不记得了？小样，戏挺好啊！你还跟我说实话，他们给了你多少钱，我加倍给你。奴婢怎么可能收别人的钱背叛您呢？你这么说我，实在好伤人心呐！我怎么才能穿回去啊？对了，死，电视剧里演过，死了就穿回去了。娘娘，你怎么了？娘娘，你快起来呀！娘娘，你别吓我！娘娘。太子妃算个屁啊！就老子现在这副样子，给我武则天我也不干。娘娘，武则天是谁啊？代沟。啊！